再来看台中大安这公的灵骨塔，即马传出讲内底有一个涉林的员工，甲本地万百塔位卖双倍3万啦，甲卖出去，甲记者来抽，检方是依照贪污罪甲起诉。点一支香拜拜，台中市大安区公立的灵骨塔逼出外国，有一个涉林的定基金员，涉嫌甲78000块的塔柜起一杯介绍，以36000块卖出去，甲往生者家属诈骗，趁侥幸钱，去互民众检举。警方单位甲检方介入调查，代志才曝空。即摆人诶，跟以前无共，即摆人你看讲老实，倒是个老实，拢无一个老实的。民众感慨社会风气败坏。台中市民政局表示，塔位的费用伫灵骨塔1楼的壁倒拢有搭介绍，网站嘛拢有写明。涉林的定基金员声称讲，伊捌用一杯介绍卖2个塔位出去，落尾则搁用本地介绍来填写台中市市库的收入六款数，拢总偷摕36000块。前约雇人员呢，因为在受理民众申购塔位的时候，有福报价额，借机榨取财物，那端正正风。如果有同仁涉及不法，我们会秉持勿枉勿纵的原则，依法处理，绝不宽待。林姓被告制作不实之台中市市库收入缴款书等文件，涉犯贪污治罪条例，罪嫌明确。经检察官侦查终结，原向法院提起公诉。台中地检署14终结，甲涉林的定基金员依照贪污治罪条例提起公诉，一审法院裁定3万块交保，限制自己。民政局是强调讲，涉林的定基金员伫咧去年已经因为其他案件去互改聘啦，市府会全力配合司法调查。记者尤明峰、裴焕群台中报道。